今天重新修建溪水坝，用来灌溉农田生态养殖。以前村里的溪水坝都是用石头和泥沙简单垒砌的，用了30多年了，坝底松散，地质不实。一到枯水期，坝底就不停渗水，存不住水，农田灌溉跟不上天干，缺水，稻田长不好，想养稻花鱼更是无从谈起。为了解决常年漏水缺水的难题，我决定在老坝原址重新修建一座全新的水泥溪水坝。开工第一步，先彻底清场翻新底子，把老坝所有松动的石头全部清理干净。计划新建溪水坝，蓄水2米左右，水位会没过这条瀑布下面的水潭，到时候放个几千条淡水鱼，让溪流生态更加丰富。再把坝底厚厚的淤泥松散泥沙全部挖出整平，把基础彻底做实，就是为了杜绝底部渗水，打好稳固地基，让新水坝蓄水稳耐永久。以后旱季有水灌溉稻田，常年有水就能安心种粮，也可以养点稻花鱼。把老坝底的石头全部清理出来，重新修建会需要很多大量石头。暴雨过后，被洪水裹挟着的树枝、杂草和各种杂物堆积在小溪河道上，影响了环境的整洁。过来的树枝杂草清理干净，让河岸恢复原本的清爽模样，也为后续的环境维护做好准备。坝基清理完毕，现在正是备料动工。这次修坝用料扎实，我们准备了6000斤沙子、3000斤水泥，搭配青石石料，整体水泥浇筑结实又防渗。山里条件有限，前面还有500米没有通马路，大车开不进施工现场，所有建材只能先拉到路口。剩下的山路不通车，我们就人工装袋，把沙子、水泥全部分装成麻袋，准备用马队托运进山，一点一点运到坝上工地。修路不易，修坝更难，每一袋材料都是为了修好这道利民的溪水坝。山路狭窄，陡峭弯多，路险，马匹一次最多只能托运400斤左右的物资，一趟上山，一趟下山，来回反复奔波，没有机械化电，全靠人力马力一点点搬运。跑了这么多趟，马儿也辛苦了，停下来歇一歇，吃点青草，缓缓力气。劳逸结合，养足精神，我们再继续干活。短暂休息过后，继续转运剩余的水泥材料。山里种田不易，守水更难。我们一沙一石，用心修坝，踏踏实实干活。
30年前修建的老溪流坝，风风雨雨坚守到现在，年代久远，坝体到处裂缝渗水，已经满足不了现在种田养鱼的需求。上一期我清理完坝基淤泥，把底层全部开挖整平，现在沙石水泥靠着马队已经全部运送到施工现场。大山里面没有大型机械，修坝全程就我一个人操作，一层层浇灌夯实，每一处缝隙都要填实压紧，不敢有半点马虎。坝体浇筑讲究根基牢靠，一旦留有空洞，后期就会漏水返工。我不求速度快，只求把质量做扎实，修好能够管用几十年。山里干活条件艰苦，日晒雨淋是常态，所有活都得自己来，一会搅拌砂浆，一会搬运石块，还要修整坝面，一块块石料，一桶桶砂浆，慢慢堆砌起新的溪坝。老坝陪伴了一代人的农耕技艺，如今拆掉旧坝重建，就是为了改变以前存不住水的困境。等到大坝成型，把溪水拦截住，下游几十亩稻田灌溉就有了保障，稻花鱼也可以稳定养殖。这对于我们山里农户来说是实实在在的好事。溪水依旧源源不断流淌河道，不能完全封堵，我只能分段施工，先修筑其中一侧坝体，把青石石料依次码放妥当，搭起坝体的骨架，再搅拌水泥沙石，逐层浇筑，层层夯实。浇筑的进度一步步往前推进，新坝的轮廓也在时光里慢慢清晰起来。望着眼前渐渐成型的溪水坝，心里那份对未来的期待也跟着一点点生长。这块石头分量不轻，估摸有300斤上下，单凭我一个人根本搬不动，只好叫上村里的叔叔阿姨过来搭把手，一起抬。修溪流坝就离不开这种大块的青石，用这种体量的大石头来垒砌坝身，石块相互咬合，挤压坝体会更加稳固牢靠，也不容易出现渗水开裂，能经得起溪水长年累月的冲刷。另外一侧坝体也已经砌筑完成，现在要把溪流中间堆积的泥沙全部清理干净，准备用干水泥混合沙子进行浇筑。眼下溪水流量偏大，我用上2排抽水机摆在上游，抽走一部分积水，再布设一根引水管疏导流水，避免水流直接冲刷新浇筑的水泥，让水泥沙料可以快速凝固，不被溪水冲散。等整座坝体全部完工之后，这里可以放养几千条淡水鱼，预留的引水管后期把坝内积水排空，捕捞收鱼的时候也会方便很多。
先把坝体砌到1米左右的高度，做一次渗水测试，看看有没有漏水的情况。等待24小时后，让水泥充分干透，再拆除模板，正式进行蓄水检验。重建这座有着30年历史的溪流坝，后续用来生态养殖溪水鱼，同时兼顾下游农田灌溉。原本计划把坝体修建到3米左右高度，上阶段施工先砌到1米高度，提前做蓄水漏水测试，排查隐患。果然发现坝体存在2处漏水点，接下来就要着手堵漏加固。在坝体内侧支护装好模板，预留15公分左右厚度，一次性混凝土一体浇筑施工，新旧坝体紧密结合，整体成型，不留缝隙，彻底封堵漏水位置，从根源解决渗水难题，为后续继续加高坝体打下牢靠基础。上一期视频发出去，不少粉丝留言担心涨大水的时候这座坝会不会被冲毁。想想30年前单纯依靠石头和泥土垒起来的老溪流坝，历经多年洪水都安然无恙。如今我们重修，水泥加固结构更加稳固，加上这里地处溪流上游，水流冲击力有限，所以大家不必担心。坝体内侧防渗浇筑工作已经完工，接下来溪流坝还要继续加高至2米左右，施工需要大量石料。这里地处溪流上游，小溪里细沙稀缺，好在天然石块资源十分丰富。趁着浇筑的水泥还没干，我把溪流里大大小小的石头捡拾收集，堆放整齐，提前备足原材料，为后续加高修建溪流坝做好充足准备。坝体漏水加固施工的模板，现在把它拆除掉。历经30年，溪水常年冲沙沉淀堆积，坝体内部积攒了大量的淤泥、泥沙和石头，层层堆积，挤占了坝内蓄水空间。趁着本次加固修缮的施工契机，对坝内所有淤积杂物进行全方位彻底清理，规整平整坝内基底区域，不仅能优化坝体内部施工环境，为后续坝体加高施工筑牢基础，还能大幅拓宽蓄水空间，增加蓄水深度，有效提升水坝整体蓄水容量，更好地满足农田灌溉和溪水鱼生态养殖的用水需求。前期施工所用的水泥砂石材料已经全部消耗完毕，接下来只能再次辛苦马匹往返托运建材。
保障溪流坝加高工程持续推进。一趟来回需要20分钟，马匹单次只能托运4包水泥，总共400斤，18包水泥全部运送到位，先让马儿好好歇息片刻，之后再接着托运砂石材料。整座溪流坝全程靠我一人施工推进，工程量大，视频更新难免慢一些。感谢大家耐心等候，我们下期再见。重建这座有着30年岁月的溪流坝，为了灌溉稻田、饲养稻花鱼与吸水鱼，这条溪流坝前后耗时半个月重建。如今坝体高度已经修筑到1.5米左右。在上一期蓄水防漏测试当中，我们发现坝体存在渗水漏水的问题，目前漏洞应全部修补完毕。今天继续加班加点加高坝体，最终计划把整条坝体修到3米左右的高度。有粉丝提议把山体衔接处的杂草泥土清理干净，避免后续加高完工后再次出现渗水情况。听从大家的建议，我现在先把山体边上的杂草、浮土全部清理干净，把薄弱的表层土质彻底清完。除此之外，还有细心粉丝给出建议，溪水坝底部单一根排沙管道不够用，建议我在1.5米高度再加装一个200口径排沙口。我又从镇上买回一根200口径的管道，准备加装施工。回乡修建溪流坝，经常往返镇上购置材料，油费开支大，干脆换了电车代步。我那台19款宝马3系放瓜子卖了个人，卖了9.4万，比车商给的价高了10%。听说买家也比市场价省了5000多。为啥瓜子能车主多卖钱，买家少花钱呢？因为瓜子是个人卖个人，没有层层加价，被中间环节吃掉的钱回到了买卖双方口袋里。如果要卖车或买车，我强烈推荐瓜子。个人卖个人，车主多卖钱，买家少花钱。上条视频发布之后，不少粉丝给我提议，可以加装一台小型水力发电机发电。刚采购回来管道材料，我特意预留了一根75口径的管道在旁边，等到后期施工完成，试着利用水流来发电。不过怎么合理利用水力发电，说实话我一窍不通。有经验的网友欢迎多多出谋划策。溪流坝如今已经加高到2米左右，静待水泥充分干透之后，我们就会开展新一轮蓄水漏水测试，仔细检查坝体每一处接缝，看看是否还存在渗水隐患。只有确保坝体不漏水，后续养鱼灌溉还有规划的水力发电设想才能顺利落地。在这里感谢各位粉丝朋友热心支招，大家提议采用90度弯头衔接管道，借助弯头转向来控制水流，以此替代阀门开关。这个思路我打算尝试实践一下。正式蓄水测试检验防漏效果，同时试验弯头充当阀门开关的方案。目前观察下来，坝体没有出现漏水渗水现象，用作控水开关的弯头连接处也没有渗水脱落的问题。蓄水水位已经抵达上游水潭位置，大概高度还差1米左右，后续还需要将坝体继续加高1米。
届时蓄水位就能和上游水潭齐平。这个水潭最深处大约2米，建成之后刚好形成一处天然拦沙区域，阻挡上游泥沙冲进坝内。各项测试结果一切正常，现在拔出排沙口管道，放空坝内积水，下一步继续施工，将溪流坝加高至3米高度。重建这座有着30年历史的溪流坝，修好之后，既能保障周边农田饮水灌溉，解决旱季缺水难题，还能蓄水营造天然水域，用来生态放养稻花鱼与溪水鱼。今天继续施工，向着目标把坝体逐步加高到3米。前期坝体加高之后，不少粉丝给出提醒，山区雨季洪水凶猛，会有被洪水冲垮、坍塌的隐患。大家建议在坝体中间预留一处1.5米左右的泄洪口，汛期可以卸掉洪水压力，避免溃坝。还建议加高部分采用混凝土一体浇筑，一体成型更结实，抗冲耐水泡，不容易漏水。所以今天我采纳粉丝们的建议，开展施工，先将一体浇筑的模板固定好，为后面整体混凝土浇筑做好准备。一体浇筑溪流坝需要消耗大量水泥和沙石，现场还有500米路段没有通马路，物资运输十分不便。我打算买一匹宝马来转运建材，干活能方便不少。奈何手头资金比较紧张，就把我那台闲置的21款比亚迪汉放瓜子卖给了个人，卖了7.3万，比车商给的价高了10%。听说买家也比市场价省了5000多。为啥瓜子能车主多卖钱，买家少花钱呢？因为瓜子是个人卖个人，没有层层加价，被中间环节吃掉的钱回到了买卖双方口袋里。如果要卖车或买车，我强烈推荐瓜子，个人卖个人，车主多卖钱，买家少花钱。坝体加高所需的3000斤材料已经靠宝马全部转运完毕，所有建材都运送到了施工现场。粉丝建议泄洪口这里还要做好防护处理，我现在用钢筋焊接做成一道结实的拦护网。溪流坝工地没有供电，没办法现场作业，只能在家先把钢筋焊接加工完成，再搬运过来直接放进浇筑模板当中，和坝体一体成型。等到后期蓄水养鱼，这道钢筋防护网既不会妨碍汛期洪水正常泄洪，又能拦住养殖的溪水鱼，避免鱼儿顺着泄洪口冲走。防护网已经固定在模板上，安装就位，马上就要正式开工浇筑。先要把泄洪口这处钢筋防护网用水泥嵌入浇筑，牢牢固定住，防止后期水流冲击出现松动移位。泄洪口嵌入钢筋固定防护网的施工应完成，正准备接着往下施工，天空突然下起暴雨，大雨一连下了3个小时，溪水快速暴涨，我的心里不由得担忧起来。之前不少网友留言，担心我修建的这座溪流坝扛不住洪水，会被大水冲垮。我也顾不上等雨停，急忙赶到工地查看现场状况。目前坝体高度2米，顺利扛住了这第一场洪水。2处排沙口发挥了至关重要的作用，即便洪水已经漫过坝体，建好的坝体依旧稳固坚挺，没有出现损毁。后续加高用的一体浇筑模板也完好保留，没有被洪水冲走。
就连之前横跨小溪搭建的凉棚也安然无恙，没有被洪水冲走。最后多说一句，瓜子，二手车个人卖1个，车主多卖钱，买家少花钱。